三辆机车同时吹下油门，不戴安全帽，在道路上飙车竞速，夸张行为，甚至还有第二轮、第三轮轮流上阵。有人当街上演跳狗链，这些飙车族封街进行飙车竞赛，警方快打部队或报到场，甚至还按好几辆车发生你追我跑。地点在台北市滨江街上，就在松山机场旁。这边道路笔直，路口又少，由于旁边就是洗车场，深夜常聚集不少骑士。掉狗链什么的，当然就不太好，毕竟观感不好。一零获报，现场至少有二三十辆改装车竞速，只是警方快打到场时，多数已经鸟兽散，分别依无照驾驶、骑在进行机车道、口罩遮蔽车牌，开出三张罚单。你把口罩拿下来吧。这样子，我住大直，不要动哦。好，我拆下来，我拆下来。我是真的要回去。我跟你讲啦，遮蔽车牌一定开给你了。像这名骑士就是动作比较慢没跑掉的，口罩盖在车牌上面，当场被抓到。还有这名无照骑士也来不及跑。你可以不用跟着飙，没有飙啊，但是你不能骑车啊，你没有驾照你怎么可以骑车？只是这些人封街蛇行，各种行为明显都是危险驾驶，可罚3到9万，吊销驾照。但举证较难，现场只抓到三人，将会在持续调阅监视器，把这些飙车族通通抓出来，一一开单。TVBS 黄金国外 Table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